如果说他 BMI 呢是这个在16以下的话，哦，那就是皮包骨，哦，建议你要住院。那16到18，哦，这地方有没有？那实际上呢，这个是 JavaScript 的语法，你可以把它 copy 起来。接下来我们怎么样去做？假如说我今天要设计一个像这样的一个程式，哦，该怎么开始？那第一个当然，哦，我们早上有讲过，哦，那个基本流程就这样。第一个，先把这个专案先存档关闭起来，好，哦，关闭哦。啊，还要不要储存？是。就早上的部分已经先把它 end 掉了，结束掉了。再来，如果说要产生一个新的专案的话，哦，那第一个步骤就是要怎么样呢？建立一个新的网站，哦，所以新的网站我们就档案里面呢，新网站，第一步要，哦，第一步从这个地方开始，新网站。好，那好，点这个新网站。那接下来这地方把桌面上面改一下哈，09090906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就 BMI 好了哈 ，BMI 就可以按确定，就产生一个新的专案哈，新的网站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第二个步骤建立好这个网站之后，我们要去设计它的界面。那当然，你开启之后呢，一定会有两个档案。一个是界面档，就是网页的部分，一个是程式的部分。那我们开启 default 点这个界面的部分，切换到设计，切换到设计之后呢，哈，待会呢，请设计出像这样的一个界面。特别注意哦，设计界面的部分呢，你可以怎么做？首先哦，先用表格排版，表格排版几栏几列呢？看得出来吗？这样是栏，对不对？纵的是栏，横的是列。那所以我们这边的话就是1、2、3、4、5、6啊，六列好了哈。栏的话呢就是1、2两列。然后呢，在前面这边打上它的名称，这个名称的话就直接输入文字就可以。那这边就 test box 啊，这些也是，这个也是 test box， 只是说把它更改一下它的属性，再加上一个按钮。好，哦，那这边改一个身高的部分，后面加一个公分。好，哦，把界面的部分呢先设计出来哈，哦，第一步哈，哦。好，哦，搜寻一下 ASP.NET， 然后第5次上课就会有那个图档的部分哦。那程式码其实在里面也可以找得到。